Hello，大家好，我是全朗师傅。现在美国和加拿大都开始有严重的暴风雪，尤其是美国的灾情严重，已经造成了55人失去性命或者更多。其实我在2022年的年初的时候，我就预言到美国今年2022年是一个灾难年，因此会产生严重的暴风雪的一个灾难，而且这个灾难就正如我预言那样，会断电，会产生交通问题，还有一部分人要失去性命。这个我的预言都已经全部应验。同样我也预言到加拿大也有这样的交通的问题和严峻的暴风雪的问题。在2022年来说，其实在美国的确是多灾多难的年份，也是个劫难年，很多灾难全部我的预言都已应验。所以接下来其实现在美国和加拿大的暴风雪仍然是很严重，那有一部分受灾的朋友特别其实是要小心，而且其实有一个方法可以在关键的时候是可以救命的。热楼，这个热楼呢，它不是用电的，它是用一个煤油的，加那个小小的这么一个用煤油的一个暖手的一个暖手器。其实在一个关键的时候，面临断电的状况之下，温度又十分的降低，而身体弱的人他没办法抗寒的时候，当手暖和的时候，全身也暖和很多，其实关键的时候是可以救命的。所以呢，大家平时尤其是在北方的朋友，其实家中最好是要储备这样的东西，都是防万一用的。当万一这一个严重的暴风雪来临的时候，当这个自然灾害来临的时候，你如果预先做到了这么一个防范的方法，其实是可以起到救命的作用。那有时候当一个人太冻得严重的时候，他其实是产生轻者会产生疾病，重的真的是有生命的危险。所以呢，今年2022年的这一个美国的暴风雪已经令55个人或者以上的人失去了性命，现在还在十分严重的暴风雪中，这的确是一个非常令人遗憾的事情。所以呢，这条片我希望能帮到一部分有缘的观众，因为有很多观众还不知道有这样的东西买。其实还有一个办法让自己强壮的，我们道教的100兵功，你自己每天练不用多啦，半小时至40分钟，可是你却会发现你的身体很强壮，即便是面临一个恶劣的一个暴风雪的天气或者是雪灾，在极度的一个寒冷的状况之下，把我的这一个100兵功一练，全身瞬间就会变暖和，要到温度很低的时候失去性命的这么一个状况是不会产生的，因为它是由里到外它都强壮了，而且我的功法只要一练下去，人瞬间就是暖和的，即便是体弱的人，浑身乏力的人，瞬间也会发现自己能量充满，很有力气，不再疲惫。那么增加抵抗能力是非常有效的，而且最重要的是不会因为停电冷到自己全身发抖，甚至得疾病。这种现象是可以完全避免的。所以呢，有缘的观众建议大家来不及买东西，或者是没有办法去买到一个保暖的东西的时候，那怎么办呢？就练我的100兵功，这样既能抗寒，又能把自身的一个抵抗力全面的提升，让自己是十分的强壮实壮。所以呢，很多观众为了这个问题问过我，他说师傅，那如果很寒冷的地方怎么抗寒呢？抗寒的最好的方法就是练我们道教功法，瞬间呢就充满着能量和力量，根本不会
发生我的道家功法，你只是练上15分钟、20分钟后，你已经穿着厚厚的衣服要脱下来了，因为它会全身的热的能量很充满，所以呢，真的需要去修炼。有时候利用别的方法帮助自己，是个非常好的方法。何况我的这个医北病功，既能把全身的疾病排出去，又能强身健体，起到一个长寿的作用，是一个非常难能可贵的一个功法。所以以前我的师傅传给我的师兄的时候，我的师兄60岁退休的时候，那身上有几十个疾病，他都自己练把它医好了。现在127岁，走路比我还快，这是神奇的一种道教的功法。所以有时候道教的东西真的是神奇的、不可思议的。想参加我的医北病班的朋友，就请联络我的助理